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浪漫哥。那这个视频呢，是我早期做过的，早期做过以后呢，我把这个两个视频呢合在一起啊，做一个详细的一个教程，就手机加速的方法吧。一个是分辨率降低啊，提高手机的流畅度，还有把那个温控文件删除掉、修改掉，啊，加速手机的流畅度，一种软超频的一种方法。还有一个的话就是 GPU 的加速的一个方式，因为我们手机的 GPU 的型号已经固化了，但是经过我们这种加速的方式的话，啊，会让它的提高的速度非常明显。当然了，如果手机的温度很高，你有点忌讳的话，也可以不使用。但是如果你想要手机玩得更爽，把它功能发挥更强的话，你可以参考我另外一个视频，里面有一个降低手机温度的一个神器的一个视频啊。这样的话，你会让手机的温度降得很快，然后玩起游戏来很爽。还有一个 CPU 加速的一个教程呢，是在我详情下面可以再看一下的。现在我介绍一个最简单的提高手机速度的一个其中一个方法，不用 Note 的啊。首先点击关于，然后点那个版本号，这上面有一个第二个是版本号啊，点这个，点版本号，看到没有？你初一开发怎么着？我前面已经点了，那如果没有开始的时候就一直点这个，点完以后开发者，然后在左边这边的话有一个开发者选项就出来了，然后我们点开发者选项进去啊。开发者选项第一个已经打开，这边要打开的啊，打开，打开，再往下拉，拉到下面去，这边有一个窗口动画缩放，点，或者说 0.5 往下打，打到 0.5 越低越好啊，越低越好，我打 0.5， 这边打 0.5， 这边也是选择 0.5 啊，这个方法其实最简单的了。这三个选择完了以后就差不多了，你后面的话就不太懂的话就不要摁了啊，就把这三个点完了以后，你再返回的时候那速度就非常快了，这是其中一个方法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你的手机的话因为速度使用的时间长了会很卡顿，玩游戏的时候不是很流畅。那同时你跑分的时候，同一款的手机的那个型号的话，你同时那个跑分的话都比别人低一点，哎，就奇怪了，为什么人家的跑分那么高，我的跑分那么低？那长期使用当中的话也就出现这些问题，怎么办呢？现在就教给各位，为什么别人的跑分就比你高。首先第一点，你的手机要 Note Word 手机以后要自行 Note 以后呢，你要下载一个 RE 文件管理器。 RE 文件管理器的目的是我要操作系统内部的一个文件。操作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可以进入主题，看着啊，我们手机上面操作了啊。现在这样的有文件 RE 文件管理器，我们点击进去以后呢，因为这个文件我们已经直接进去了，看这个文件名，这个进去以后呢，这个是有五个文件，那这个是我已经改过了，原来没有改过之前呢是 XML 啊，点 BAK 的 BACK 的是我后来加的。那你首先点击这个，点击上去以后呢，点击这个长按，然后松手，右上角有一个那个，有个重命名，你点个重命名。重命名以后呢，就有一个 BACK， 把这个点 BACK 加上去，然后点击确认就好了。哎，因为刚才有点改过，就没有改了啊，就好了。这个五个文件你把它全部改成 BACK 了以后呢，这个第一步操作就已经完成了。那首先，然后就退出这个界面。那第二个方法的话，因为你的手机的那个分辨率，比如说现在都是2K 屏左右的分辨率，然后你玩那个游戏流畅度的时候，你要的是流畅度，而且比别人有优势，而且速度比别人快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一个好的方法的话，就是
叫分辨率修改器。那这个的话，我会这个我会放在那个我屏幕下方的那个连接上面给大家提供过去。分辨率修改器点击进去以后呢，首先我自己的手机是2560×1600分辨率，那我把它降低的话要降多少呢？像这种的一个小技巧是什么呢？除二，2560×2，1600×2就够了，你这个屏幕就满了。那修改分辨率的方法，你就点那个修改分辨率这个地方，点修改分辨率，点击一下。那这边有三个选项，的话，我的话就先选择1280×720，点击一下，它这个时候的屏幕都小了，看到没有？屏幕都小啊，所有都小。那我再点击一下修改分辨率，点一下。然后有个自定义，点个自定义，这时候1280就不用修改了，720我改成一个800，好，再进去，看到没有？当前分辨率为1280×800。我的屏幕都已经满屏，没有黑斑，就是黑条没有了。那下面还有一个叫手机屏幕密度，这个也可以修改。那533，其实密度越小的话，你的字越大。密度越大的话，你字越清晰，就是屏幕的密度嘛，可以自行修改。我就533就够了，就不什么用了。然后弄完以后，那个按这个重新启动，这个时候你再跑个分的话，你就发现你的速度比别人快了很多。上次给大家介绍的是CPU 的加速啊，包括那个提高最快的速度。我现在给大家介绍的是 GPU 的加速方式啊。这个是就会让你手机吃鸡就比别人更有优势了。在做这个视频之前，这个手机必须要骆驼，这个是一个前提条件，这个我跟你说一下哈。而且这个软件装进去是有点风险的，如果这个对这方面不会的话，你就不要装了吧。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就当演示一下也行哈。这个软件对扫除系统是有风险的，会不断的重新启动进不去系统，如果进入系统就没有任何问题了。装这个之前你要备份手机资料以及你自己会刷机，万一的情况下你再刷回去，就是如果说它我原来装第三方软件的时候，第三方 Lot 的时候就出现这个情况，它不会不断的在刷，不断的重启，然后我就进不了系统，那我只能怎么办呢？就重新刷机了，刷官方的，然后我再 Lot 以后官方的 ROM 嘛 ROM 嘛，然后再装这个的话就没有问题了。等一下我再详细再介绍吧，我说你演示一下，你看效果再说。如果对这个有风险，有这个不会刷机这种情况的话，你就不要装了啊，你就看看就好了。就当学习一下知识吧。现在这样的，我的手机现在已经装上去了，先装原版的，先装那个这个软件的原版。我的下面有一个系统的一个原版，原版以后呢就出现这么一个图标。那我们现在先演示一下没有装之前，没有使用这个之前的效果。我先把这个调最高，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是最低的状态，可以把它调最高。最下面这个选项是高速发展，最大化高速发展，那这个速度一直保持这个定值就不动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吃鸡游戏的效果怎么样。吃鸡游戏的效果，然后看一下这个图像的那个质量以后呢，我再给大家对比一下。
我的手机目前为止装的效果就是这样了，看的画质是，看一下画质，只能到这个点，最多到均衡，高清都达不到，而且质量就是中均衡，看到没有，就上不去了，把它关了，我现在给它关了。然后教大家装的过程啊，首先这个是原版的，先装完了以后呢，是出现这么一个图标，没出现这个图标以后呢，会出现这么一个界面，叫你选择，因为我那个已经做好了，它没有不会出现这个界面了，所以给你演示一下这个界面。出现这个界面以后，原来是这个三个勾没有的，你要三个勾都要选上去，勾选，勾选以后呢，你稍微等一下，到时候你就等一下，为什么呢？这边会出现一个英文，你看它有没有连接到互联网，如果是连接互联网失败的话，你就不要去做它了，你要等，最好是等到那个连接互联网成功，就是有显示一个成功的一个状态，然后再点击这个安装状态，这三个勾选了一个安装以后呢，这个手机会重新启动以后，一次两次就进入系统，然后就进入系统，出现这个界面以后呢，你再点击这个软件进去以后，它就会出现这个英文状态，这个状态出现这个英文状态以后呢，出现这个英文状态以后呢，我们因为它是英文的嘛，我要变成中文怎么弄呢？好，因为你看不到嘛，你随便点一个，看不到嘛，这都是英文，我看不懂嘛，我要换成中文的，其实很简单，把它卸载。卸载掉，安装我这个英文包和中文包。安装这个中文包就可以了，其实这已经安装好了，安装好了以后你看，点一下中文包出来，这是中文了，它是安装的话，是安装了一个卸载，就是这个纹理驱动，其实这个就是说纹理驱动程序在做的。那我现在是把那个，我们是找一下刚才的那个吃鸡游戏嘛，我找一下吃鸡游戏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我再找一下，有点慢，请大家理解一下啊。哎，看到了啊。吃鸡游戏，这个反应慢点了，没事，吃鸡游戏点进去，然后把这个开起来，把这个勾起来，这个勾起来，这个不要勾啊，这个不要勾，然后再把这个勾起来，这个勾起来，然后呢，GPU 的这模拟，反正你把这两个勾起来就对了，然后点第三个选项，然后选择这个530这个时候它就模拟成这么一个渲染器，它是型号是530了，那你要把它改一下，点击这个地方把它改掉，改，因为它现在最新型号是630嘛，好，点确定啊，确定以后就好了，返回然后我们打开吃鸡游戏，你看看是什么状态。放心，这个时候你就玩起来就比别人特别优势，速度也快，加载也快。
说你 CPU 已经优化了， GPU 也优化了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哎，看到没有？高清可以点到超高清，超高清点不到，高清原来是均衡嘛，超高可以点到，游戏状态都可以点到，看到没有？哎，这个是已经达到了。这样一来的话，你可以玩起来就更爽了。我还给你们提一个小技巧，先把它关掉。你可以让手机，你要可以手机更好的一个效果的话，是这样的，这边有一个点击进去以后呢，把它这个点一下，把这个均衡，把均衡，把这个均衡，然后呢 GPU CPU，然后把这个点530改成630，把它改成630，把点确定，这个一定要弄，这个的话你的手机这个流畅度啊就非常漂亮了，这是非常漂亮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喜欢我的朋友请订阅我的频道，再见，拜拜。